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嘴唇是我们五官之一，从面相中我们可以看一个人一生是富贵还是贫贱的，看一个人的性格命运，从嘴唇中也是能看出来的。一个人的嘴相好的话，那么这个人的能力肯定也是不错的，桃花运也随之旺盛。如果嘴相不好，那么桃花运会差，此人的命运也坎坷多。那么如何看嘴唇面相呢？下面就跟大佬一起来看看吧。一、公子口。所谓公子口，指的是上唇如弯弓一样棱角分明，饱满红润，下唇与之对应的也是饱满润泽的嘴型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在生活和工作中始终以一种积极年轻的心态来面对一切，精神抖擞，乐于开拓进取。对于这种朋友而言，一般到了中年时期是自身事业发展的一个黄金时期，假如能够把握机会大干一场，会比其他人更容易取得成功，是越老越吃香的类型。二、牛口。牛口指的是双唇像牛唇一样，其最主要的特征就是双唇肥厚饱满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首先从家世而言往往就不错，容易得到家人的帮助和支持，因此取得事业上的成功。此外，这种朋友们做事往往粗中带细，虽然表面上可能无所顾忌，然而在真正做事时更加容易创出精品工程，因此得到大家的好评。这种朋友性格开朗温顺，不易与人产生矛盾冲突，健康运势也正由于心态良好而稳中有升。三、四字口。四字口指的是嘴角整齐光洁，且微微向上翘起，上下嘴唇薄厚均匀，看上去就像一个四字一般。相书中对于四字口的介绍是这样的：口角光明唇两齐，聪明多才着冠衣。意思是这种口型的人一般聪明又有才华，一生富贵显赫。这种人头脑聪明，富有才智，而且做事也比较努力，再加上身边人的帮助，在事业上发展顺利，也容易得到他人的认可和尊敬，有做高官的潜质。四、龙口。龙口的重要特征是嘴角丰润亮泽且向上翘，双唇宽长而坚厚。相书中形容龙口的人是这样说的：龙口两唇长且尖，玉带缠腰全通达。意思是说，龙口的人一般内心较为清高，为大贵之相，容易做大官。这种嘴相的人一般权力欲比较强，有着很强的管理和协调能力，领导才能比较突出，自身素质也非常高。中年时运势发展较好，容易获得不错的名声和权势。五、虎口。虎口的重要特征便是嘴型宽大，且双唇饱满厚实。相书中形容虎口的人是这样描述的：虎口阔天有收时，须知此口必荣华。意思是说，这种嘴相的人要么显富，要么显贵。长有虎口类型的人性格非常的直爽大方，而且特别重义气，属于非常热心肠的类型，乐于帮助他人，容易交到很多真心的朋友，在事业和生活经常容易得到朋友和贵人的相助，财富增长较快，命中会有大富贵。六、仰月嘴。所谓仰月嘴，指的是口型端正，嘴角上扬，下唇比上唇稍厚，而且唇色红润，牙齿洁白，整个嘴型看上去就如弦月一般。麻衣神相中有言：口如仰月上朝弯，齿白唇红似牡丹，满腹文章生价美，竟达富贵列朝班。意思是说，仰月口的人一般很有才华，能够发达富贵。这种嘴相的人大多性格很好，特别会说话，而且乐观开朗，交际能力非常强，又特别重义气，人缘非常好，朋友比较多，容易得到贵人相助，容易发达富贵。七、樱桃嘴。樱桃嘴指的是嘴型薄小，双唇红润亮泽，牙齿紧密而整齐。相书中有云：樱桃口尖唇胭质，笑若含情韵合唱。
意思说的是一般樱桃嘴型的人头脑比较聪明，个人能力较强，这种嘴型的人一般心性善良，待人和善而真诚，人缘特别好，对于新鲜事物接受比较强，善于学习，综合素质非常好。女人由此嘴相易嫁贵夫，男人由此嘴相易遇贵人，一生富贵。八、鲤鱼嘴。此嘴型的嘴角是下垂的，这种嘴型面相的人一生都碌碌无为，虽然他们做事很认真，但是抱怨也很多。生活信任很重要，而且此面相的人刚好很难信任别人，总是喜欢说个不停。女人如果是此嘴型，那么必定是个二婚命，这面相的女人婚姻是失败的，在婚姻感情路上很不顺，坎坷也多，注定会离婚再嫁。而且他们遇到事情，首先不是考虑如何解决，而是一直埋怨，所以此面相为贫贱之相。九、方形嘴。方形嘴是很常见的一种嘴型，这种嘴型牙齿遮得很严密，嘴唇红润，牙齿白净，笑起来的时候不露牙齿。有这种嘴型的人绝对是个保密很严的人，你无论和他们讲什么都不用担心会被他们说出去，人品好，是个很讲信用的人，是个值得结交的朋友。他们在工作中也很有能力，能刻苦，事业发展很有前途。十、嘴唇薄。嘴唇薄的人是个淡泊冷淡之人，什么事都会斤斤计较，整天喜欢唠唠叨叨的，挑人毛病也一波接一波的，人缘很差，有的时候还总喜欢说大话。男人唇薄，一生无才，待人比较冷淡，能言善辩且很滥情。女人唇薄，天性也是多情之人，一旦有异性追求他们，他们绝不会拒绝。这种女人只对金钱物质感兴趣，如果对方能够满足他们的虚荣心，他们会珍惜继续这段感情。他们对感情继续还是结束，都取决于物质是否满足他们。十一、嘴巴大小看运势。嘴巴的大小是以鼻子为对比标准，嘴巴在闭合的状态下略大于自己鼻子为标准，宽度以黑眼珠垂直一条直线为标准。男人嘴巴大，外出顺利，有口福，并且口才极佳。女人嘴巴大，命运不佳，有好吃懒做之时，且儿女教育往往失败，一生难复。相书曰，男人口大吃四方，女人口大拜夫家。十二、唇上下对称。上下唇匀称且棱角分明者，则是大富大贵之相，而且此类人在为人处事上也是正直之人，为人刚正不阿，深得好人缘。这类人命带正官大运，从小不愁吃穿用度，更富有激情和朝气，无论男女在职场上都左辅右弼，频遇贵人，一开金口就能逢凶化吉，口才好而且潜力十足，能受领导重用。十三、双唇红润齐整，笑不露齿。有这种嘴型的人很有口福，喜欢饮食。此外，这类朋友更加适合进入仕途，会比其他人更容易得到领导的欣赏和重用，如能积极表现，提升的速度和潜力都很大，并且到中年以后，这种优势会显现得更加明显，属于官途稳中有升的类型，运势越来越好。十四、双唇宽厚，嘴角上翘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从家世而言往往不错，容易得到家人的框住和支持，因此取得事业上的成功。此外，这种人做事往往粗中带细，因此得到大家的好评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性格开朗温顺，不易与人产生矛盾冲突，健康运势也正由于心态良好而稳中有升。十五、双唇棱角分明，饱满红润。有这种嘴型的人，在生活和工作中能始终以一种积极年轻的心态来面对一切，乐于开拓进取，一般到了中年是自身事业发展的一个黄金时期，假如能够把握机会大干一场，会比其他人更容易取得成功，属于越老越吃香的类型。十六、嘴型宽大，双唇厚实。
有这种嘴型的人很讲义气，很注意自身的修养和德行，由于自身的仗义和乐于助人而交到很多知心的朋友，他们会在工作生活中给予你最有力的帮助，因此容易因贵人和朋友而使自己的事业蒸蒸日上，财富也会随之日进斗金。如能保持这种性格，将来便可成为大富之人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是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